前首相巴斯库那极不知羞耻地造访华裔居多的槟城州属。纳吉昨晚在脸书分享他抵达槟城国际机场的视频，或与百名支持者接机，众人高喊巴斯库，欢呼声此起彼落。好久没来槟城了，大家还好吗？根据报道，纳吉今天也前往张氏清河堂进行参观。根据视频显示，纳吉一下车就迎来热烈欢迎。纳吉也借此机会呼吁槟州连同中央政府同步举行全国大选。他说，如果州政府不配合全国大选解散州议会，将是不合理且劳民伤财的举动。况且距离上一次换届选举已经快四年了，不配合中央政府的全国大选是不合理的。因此州政府应配合全国选举，同时举行州选举。槟州首长曹官友日前在活动中表示，即使有全国大选，槟州也不会跟随，槟州将在任期届满后才解散州议会。纳吉在接受媒体采访时解释说，如果州政府没有与中央政府同步举行大选，这意味着人民将在短时间内参与两次选举，这对人民来说是一个代价高昂的举措。除此之外，纳吉也参与第二届槟城国际商业与投资峰会。他在开幕礼致辞时感到难以置信，因为许多华人相信他曾经说过 Apology China Mahu， 华人到底还要什么。其实这只是行动党的宣传。行动党一直在散播一份马来报纸的头版传播的这句话，而我的照片恰好也在那个页面上。我再说一遍，我从来没有，也永远不会说那些傲慢的话，那根本不是我。西蒙向你承诺，他们将取消所有高速公路收费，包括槟城大桥，但从未发生。我相信华社会记住西蒙多年来的巨大背叛和他们的谎言，尽管他们谎称当我担任首相时国家会破产。纳吉说，现实是大马的贸易在第14届大选之前呈指数增长，大马股市只在他担任首相后达到1896点的历史新高。基本上当时的华社有充足的机会和赚钱的自由，政府从未阻止过他。但这一切都变了，西蒙政府不断取消与其他国家的合约，与他们争吵，国际关系恶化。我们的股票市场也是世界上表现最差的市场之一。首相伊斯麦沙比里早前表明要将马来文在国外发扬光大，使大马再次成为国际笑话。让人感到意外的是，他还强调留学大马的外国籍学生必须学习马来语，并指此建议得到诺莱尼的也同意。行动党林立营对有关声明未咨询过大专学府而提出质疑，一旦强制学习马来文，将会吓跑前来我国留学的外国学生。他今天质疑，政府在制定强制外国学生学习马来语的新规定之前，是否咨询过大专学府。他要求首相伊斯麦沙比里和高等教育部长诺兰尼做出解释。林立营今天在一份声明中表示，所有重要决定都应与当地大专学府协商，高教部长应该进行适当的民调，以研究强制外国学生学习马来语的可行性。诺兰尼和伊斯麦沙比里是否可以保证强制外国学生学习马来语作为升学条件不会适得其反，外国学校不再到我国来深造。他认为政府应该奖励学习马来语的外国学生，与其强制外国学生学习马来语，
不如奖励自愿学习马来语的外国学生。马华良志伟提醒首相拿督斯里伊斯麦沙布里，与其用不切实际的手段加强马来语的国际地位，政府现阶段应全力推动国家经济复苏，助力人民度过充满挑战和不确定性的后疫情时代。他说，首相最近犯了加强马来语国际地位的谬论，包括要求大马官员在国外出席官方活动时必须说马来语，只是教育部强制在马学习的外国学生学习马来文，争取马来语成为东盟第二官方语言，实在令人汗颜。他在一份声明中表示，提升马来语的国际地位很重要，作为马来西亚国民也应该给予全力支持，但是如果政府采取不切实际的手段进行强硬宣传，只会适得其反，毕竟强扭的瓜不甜。他指出，首先是强迫官员在国外时说马来语的做法，只会大大加深大马与其他领导人之间良好沟通的挑战，翻译过程中一旦出现差错，也会出现错把冯京当马良的情况，贻笑大方。其二，选择留学马来西亚的外籍人士往往以英语作为媒介语的私立大专为首选，若政府强制外籍学生必须学习马来文，对他们而言将是一项艰巨的挑战，最终只会打击他们前来大马深造的意愿，得不偿失。此外，他叙说，首相还提出东盟十国，除了大马之外，印尼、汶莱、新加坡、泰国南部、菲律宾南部及柬埔寨的一些地区都在使用马来文，所以将建议把马来文列为东盟第二官方语言的言论更是完全站不住脚。这是因为马来文在东盟各国缺乏统一性，包括大马及印尼所使用的马来文，无论是拼写、语法、注音及词库等，皆存在着非常显著的差异，所以国际社会才以马来语和印尼语的称呼区分两者之间的不同。如果东盟将大马的马来文作为第二官方语言，试问拥有两亿人口的印尼是否会答应？有鉴于此，他提醒首相，与其不切实际，企图利用沙文主义提升自己在马来社区的政治声望，保住相位，何不全副精神推动我国经济复苏，协助各行各业尽快摆脱疫情所造成伤害，甚至变得比疫情前更加强大。语言追求实用性，当马来西亚强大起来，马来文的实用性也将大大提升，到时就会吸引更多的外籍人士学习马来文，借此争取前来大马展或是与大马合作的机会，而马来文的国际地位自然也会有所提升。